你手续含糊，又偏又偏。咱真正爱自我的忏悔，就是讲咱家己处理的这个工作，家己手续哦，袂使含含糊糊，啊，就要来向上天交代，这个表明哦，这个交代。咱伫道场，还是伫社会家庭，哦，会拄到关于手续的代志。什么是啊手续？哦，伫《弟子规》内底，《弟子规》内底有人讲，凡处为分业，哦，处就是体，物就是个人。伫体甲个人的中间，咱爱非常的清楚。哦，如果讲热天节有定处，福化比万万处，虽有极管数济，有发坏有过失。这嘛是咧讲，哦，咱的修修必成。如果咱今日啊有足济经典，足济善册，足济圣文，哦，也是讲咱咧看啊，伫厝里伫学校所读的册，咱来安怎？还有一个定处，唔通乌白放，册唔通乌白放，爱放册橱，哦，啊，甲分类，一项一项甲放好势，摆好整齐，哦，看了后安怎，放回原处。足侪人犯了一个缺失，这是一种弱点。物件摕起了后，伊唔知影讲迄个物件我伫底摕啦，哦，一个摕出来了后，乌白蛋。哦，我袂等的，哦，真正有诶哦，是走拍菜刀夹来切切的，哦，也毋知要收，片啊细细的，也毋知要收，碗碟共款，哦，拢袂当放回原处，这就是手续不清，哦，虽有急，管数者，就是讲啊，拄着工课，这个工课做啊袂好，啊物件足济，哦，足着急的时阵，但是你起码，你嘛安怎呢？爱甲看落整齐，哦，就是讲过去的人，你写毛笔字，哦，爱用着纸、写纸、写簿啊，哦，迄个时阵呢，虽然咧急，但是你爱甲装好好势，哦，装好好势。啊，有歹去的呢，爱甲补起，唔通歹的讲哦，啊，啊无甲插去啊。所以修缮不清的原因，何合？啊，除了十几条，针对着修缮不清的原因。第一条就是讲，对着任务的认知无明，不清。咱对着道务的工作，一个任务来，哦，这个任务，伊的重要性，这个任务的关键性，伊的使命，伊的这个作用，哦，啊，这个任务所，伊的应用的这个啊下场因果，咱还非常了解。如果你若无了解，你做了了后，袂清袂楚，嘛无法度去完成。对新办的细节无明，哦，对着啊前辈者啊交代咱的工课，你要甲新办，什么工课，这个细节你爱非常的了解。你若袂清楚，你做了了后会安怎？手续袂清，啊，那么做甲老乱啊乱添加。老嘛，哦，所以呢，咱新办的细节爱非常明了。对前年的考试问题，面对一个工课了后，啊，咱爱去体会着前辈者的考试。你无体会着前辈者的考试嘛？有当时啊，你所做的工课，你的精神、你的用心都无够，哦，做出来呢，就袂合格，收缩就袂清。哦，随随便便马马虎虎，对后辈体系无做，咱来体系好。这个体系就是形象体下，有阵时也伫咧交接行过，哦，爱交接好势，唔是讲我逐项拢做到，但是当我交接到下一面的人的时阵，你要将你的行过清清楚楚来甲交接。可以放互伊待遐咧，安尼，哦，自生自灭。放互伊伫遐咧难看，放互伊伫遐咧下不了台。
哦，那么这有当时啊，手续无清。